环球传播，以贴近时代的传播平台，传递爱与关怀，点亮每一颗心。认识真神，认识自己，在基督里与神和好，更新生命。欢迎收听《基督里的新生命》。罗马书五章十九节怎么说？因一人的悖逆，众人成为罪人。人是上帝按照自己的形象创造的，若我们想要在今生和永世快乐地活着，就必须与我们的创造者有和好的关系。从圣经中我们看到，人起初被造时与上帝关系非常亲密，他满心爱上帝，乐意敬拜上帝，顺服上帝。但有一天，亚当违背了他的创造者，没有顺从他，从此就破坏了神与人之间的和好关系，造成许多可怕的后果。在这两集节目中，我们要思考其中的一些后果。上次节目中我们说到，上帝曾命令亚当与夏娃不可吃分别善恶树上的果子。上帝警告他们说，你吃的日子必定死。亚当与夏娃不顺从上帝，反而听从了蛇的引诱，吃了那禁果，而不顺服上帝的结果就是死亡，特别是属灵上的死。亚当吃那禁果时，他的肉身并没有死，过后他还活了几百年，但从属灵上来说，他在那一天就死了。属灵上的死是什么意思呢？那是指与上帝的生命隔绝。什么使亚当与上帝的生命隔绝呢？是罪。罪使得第一个人与他的创造者隔绝了。那你可能在想，我为什么需要知道亚当干了些什么呢？我跟他又没什么关系啊。但事实上，每个人都需要了解亚当犯罪的事实，原因在于亚当是人类的始祖。上帝起初并没有创造千千万万的人遍满地面，他只创造了一个人，就是亚当。之后的亿万人类都是亚当的子孙。上帝看全人类都属于亚当一族，因此呢，亚当的行为会影响包括你我在内的每一个人。正是因为始祖亚当犯罪，每一个诞生于人类大家庭里的人，即是生入亚当罪恶之族里。身为这罪恶之族的一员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许许多多的问题，例如一，与上帝的生命隔绝；二，内心空虚；三，有着罪恶的本性；四，犯了许多罪。下边我们就一一的来说明。在亚当不顺从上帝的那一刻，他就在属灵上死了，与上帝的生命隔绝。而且亚当的罪不只给他自己，也给全人类带来了属灵上的死。在本质上，每一个出生在这世上的人，在属灵上都是死的，都与上帝的生命隔绝。圣经罗马书五章十二节说，这就如罪是从一人入了世界，死又是从罪来的，于是死就临到众人，因为众人都犯了罪。人一出生就有着罪的本性，这乃是亚当不顺从的后果。罗马书五章十九节说，因一人悖逆，众人成为罪人。成为罪人之后，在人心底深处常常会有诸如此类的一些想法，
例如，我的生命似乎是那么样的空虚无用，我多么希望我是有价值的，我要有所成就，我要活得有价值。若我是个有名望的人，别人便可能会喜欢我，接纳我，那我也就能喜欢自己并接纳自己了。那我们会有这些想法，是因为上帝造我们是有价值的。人的生命需要有目标，使我们感到生命是有价值的。我们也需要得到爱，被接纳。按照上帝的计划，他自己会来满足人内心深处的这些需要。事实上，只要与上帝有和好的关系，我们会知道自己是被爱、被接纳的。我们内心的一切需要都会得到满足，绝不至于孤单、自卑、无聊。然而，以亚当为首的人类违背了上帝，与他隔绝，故此，内心深处的需要得不到满足，心中没有平安，充满焦虑、烦躁。环球传播，传播主爱，点亮生命。环球传播。亚当最初被造时，与上帝关系密切，他爱上帝，乐意敬拜上帝，顺从上帝的心意。然而，自从他犯罪之后，亚当内心就起了改变。他不再毫无保留地遵行上帝的旨意，却转而爱自己，偏行己路，显出罪性。这偏行己路的罪性也传给了他的后裔，全人类。从此之后，每个人一出生就有着罪的本性，而这都是亚当不顺从的后果。圣经也告诉我们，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，这灵即撒旦的灵。撒旦反叛上帝，在心中说，我要行我的道路。亚当跟从撒旦反叛上帝，也在心中说，我要行我的道路。现在呢，全人类包括你和我，心里也存着同样悖逆的念头，就如圣经以赛亚书53:6所说，我们个人偏行己路。因着内心的罪性，历世历代的人们犯下许许多多罪行，虽然有些人犯的罪比别人大，更加的触目惊心，但是所有人无一例外都有罪性，也都犯过或大或小的罪。圣经罗马书3:10-12宣告，没有一人，连一个也没有，没有明白的，没有寻求上帝的，没有行善的，连一个也没有。那么究竟什么是罪呢？人都喜欢自己来制定对错的标准，但每个人的诉求不同，标准也不同。因此，回答这个问题的最好方法是看上帝的话语怎么说，而圣经就是上帝的话语，我们可以从中找到衡量罪的准则。圣经告诉我们，违反上帝的律法是罪，不信上帝是罪，不做自己当做的事是罪，反叛上帝的权威是罪，一切的不义都是罪。在听音频的朋友，圣经对罪有着清晰的定义，而且呢，标准远比世人想得到的高许多呀。我们要知道，上帝借着圣经告诉我们何为罪，不只是为了给人类提供另外一套哲学理论，更是为了挽救你我的灵魂。在下次节目中，我们还会进一步讲解学习，欢迎到时收看。今天节目结束前，让我们思考以下问题。第一，为什么说亚当违背上帝时他就死了？这死跟你我有何关系？第二，你觉得自己内心最深的需要是什么？你的这些需要都得到满足了吗？为什么呢？第三，中国人很喜欢说人之初性本善，
圣经却说，没有义人，连一个也没有。根据你的了解，为什么会有这两种截然不同的看法？你赞成哪一个？为什么呢？本节目由环球传播制作，我们的网址是汉语拼音环球传播.org。盼望您将节目转发出去，祝福更多家人朋友。